咯咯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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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咯哒。今天我们家飞来了2只小鸡，好可爱呀！也不知道它们会不会翻蛋的呢？啊，我们来翻一个小蛋来吧，看能不能翻出来。咯咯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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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咯咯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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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塞，太棒了吧！小公主们，告诉姐姐，这些蛋蛋是哪个小鸡翻的呀？小公主们，你告诉姐姐，这些小蛋蛋是哪个小鸡翻的呀？我觉得是不是它翻的呀？它是不是一个都没有给我翻出来呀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原来它是一只小公鸡呀，这个才是小母鸡，小母鸡。哇！